嗨，大家好，我是星西亚，是一位两性作家，同时也具备性咨询师、性治疗师、性教育师的合格证书。欢迎大家收看《星西亚怎么办》。今天我们要来回答这位苦主的提问。亲爱的星西亚，你好，我很希望可以在女友嘴里享受口爆的快感，但她一直不愿意，生怕精液会不合她的胃口。请问精液吃起来是什么样的味道？不知道你可不可以先告诉我，好让我可以给她一个心理准备。这位苦主，你的问题要解决很简单。建议你先吃吃看你自己的精液，再将味道形容给女友听，那她就知道咯。不过由于你希望的是口爆，也就是追求在她嘴里炸开来的等级，建议你在品尝的时候不是浅尝即可。男人一次的射精量大约 1.5 到 5cc 不等，约一个奶油球的量，所以记得在尝的时候记得要吃这么多，一方面知道口爆的感觉是什么，另一方面才能精准的叙述给女朋友知道哦。救命。那我知道大概没有人会对吞自己的精有兴趣，因为大家都很没有实验精神。那精液吃起来究竟是什么味道？有没有可能让女友被口爆后一吞就上瘾，一试成主顾？又有哪些食物会让你的出汁变得难吃？请看星西亚的分析报道。健康精液的味道闻起来会有微微的氨水味或者是漂白水味，成分会有镁、锌、钙等离子，pH 值落在 7.2 到 8.0 之间，呈弱酸性，吃起来大概会有以下的分类。一、新鲜牡蛎味，犹如水分多汁的生蚝般，带有淡淡咸味，一入口就让人想到大海的感觉。二、老铜板铁锈味，就像把旧铜板含在嘴巴里，苦中带酸。三、洗发精味，精液的浓稠感像洗发精就不用说了，吃起来就好比人生，苦中作乐。四、游泳池味，不用说，就是满满的漂白水味，闻起来吃起来通通一样。英文里有句话是这么说的， You are what you eat， 意思是你吃什么你就会变成什么，所以饮食的确会改变精液的味道哦。下列食物会让男人的出汁变得就拍一啊，大家要对方吞精前一定要多加避免。咖啡或者是抽烟，刚喝完咖啡或者是抽完烟，别说射精的精液，有时候连尿尿都可能会有味道，更别说女友吞精完会睡不着或者是得肺癌。好啦好啦啦，其实没有那么夸张啦。吃芦笋，芦笋分解后会产生含硫的化合物，直接让你的尿液跟精液变得腥臭难闻，好比烂掉的臭鸡蛋。大量的肉类，大鱼大肉之后，精液的质地会变得更浓稠，氨水的味道变得更重。如果女友是素食主义者，她一定会生气气。重口味麻辣锅，新香料重口味的确也会让精液的味道变得厚重，别说难以下咽，搞不好女友在口爱的时候嘴唇直接肿起来给你看。好，这也是太夸张了啦。哈密瓜有哈味，嚼就有嚼味，这是天经地义的事实。但如果不能提供如同冷泡乌龙茶入喉还会回甘的米其林五颗星精液，好歹也别化身臭兮兮的衰嚼，做好健康饮食管理，那才是倍棒的好嚼哦。喜欢星西亚的影片请按赞留言分享跟订阅，也别忘记开启小铃铛，我们下次见咯，拜拜。